而且，你就要常驻新川了。现在是你最最最后一次反悔的机会，你要不要再考虑？我愿意跟你留在新川，愿意成为你的妻子，和你永远在一起。我愿意。 将神君起誓，要让胤禛快乐，跟他白头偕老。若为此事，所求所愿皆不可得。既已立誓，永不更改。在下胤禛。 向神君起誓，我要学遍这世间所有美事，做给李卫池，把他养得白白胖胖。凡事都有上有量，别人有的，我妻子都会有。我会努力成为那个值得被爱，也深爱他的。如有违约。 天打五雷轰碎了我，然后所求山君位。可别胡说！这玉楼很灵的，就是因为灵才要这么立誓。反正不能这么说。